拍了那么多期视频，都推荐大家少喝不健康的饮品。那有没有一种饮品大家一点都不要碰呢？那必是来自祖安的微光了。老铁们，看到这种亮闪闪的饮料或者酒水，千万别喝，这不是海克斯科技，这是微光科技呀！中国没有这种饮料啊，一般都是搁国外进来的。至于怎么进来的，这个主要构成是二氧化钛和云母粉，它用在工业上、食品上，在我国是不让用的。然后你看到那种酒水饮料会在里面加各种甜味剂香精，例如来一点合成紫薯奶茶，摇摇晃摇，摇摇晃摇，哎呀妈，真好哎！咱就说女孩那个涂那彩影，那你们也挺虎啊啊！你这玩意儿你往脸上怼能行吗？我看看好看不？嘿嘿嘿，这戴口罩啊，这个吸进去了。OK 了 ，Somebody people， 没有人比我更懂得制造焦虑。啊，洗不掉了。